咱来看伫苗栗的一个公园，有展示一只已经无伫用的军用车，是两车登陆工兵车，也就是人伫讲的水鸭。进前警方发现车头前的24粒扫雷的钢牙去互偷摕去，甚至已经去互嫌犯全部拢卖掉啊！即马警方是照加重窃盗罪的罪嫌，甲这两个嫌犯移送法办。 苗栗县议会后壁有一个毛里苗亲子公园，才有放一台退役的海军陆战队两车登陆工兵车。这个月4号，去民众发现车前26支扫雷大钢牙，去偷走24支。苗栗警方追查发现谢姓甲张姓两人涉有重嫌，日前将因逮捕，而且查扣一批犯案的工具。确认谢姓及张姓男子设有重嫌，分别于9日及15日将两人顺利逮捕到案。 并查扣犯案工具1批，为展示品相关配件，已遭犯嫌变卖。谢姓主嫌供称，知影公园电视俗称水鸭的两车登陆工兵车，平常时是无人看过。毋但是偷走24支钢牙，并未锁到15000外块的现金，还佫将个人的物品搬入去车内，甚至安装天线，将规台车当作是家己的秘密基地。因为这是苗栗县陆战队退伍军人协会向军方申请，去年1月核拨捐赠给县府，如今变成这款模样，大家拢感觉真伤心。很无奈。安尼哈，我们很辛苦吧？我们申请了5年都还回来。看电好，调拨着。这款两车登陆工兵车，全台湾只有6台，大钢牙每一片金价是重达30-40公斤。去用偷的也佫有涡轮侦察器等内部的零件。警方将专案以加重窃盗罪嫌移送苗栗地检署侦办。记者苗栗报道。